今天吃个葱油拌面哈，咱就用现成的。我之前每次自己炸葱，葱油都要炸好久。哇，看它有葱油，还有小葱。Later， 懒人版的葱油拌面。这两天哈，忙活我姥爷的八十大寿，全部的所有的东西都是我自己来弄的。然后呢，大概有十多天都是凌晨三四点睡觉，今天终于爬起来了。昨天过完大寿，今天爬起来了，然后简单吃一口。味道还挺不错的，入口甜甜的，然后酱油味就上来了，然后那个葱油的味道慢慢就来了。好吃。还有一个蛋，肯定不如自己炸出来的那种什么现炸葱油香哈，但是我觉得这个味道蛮好了，主要是真的很方便。你知道这个味道像哪一个味道吗？就是在外面吃，有一次我吃他那个雪菜毛豆葱油拌面那个小笼包那家一个味儿。美美的一餐饭可以洗去很多疲惫，拜拜。